天天就热吃，咱爸捕捞了这么多海鲜，你也把它卖一卖。哥，我介绍好多遍都没有用，没有用你也得坚持啊！咱俩这么辛苦捕捞的海鲜都丑死了，卖不出去，你赶紧介绍。好吧，哥姐们，咱再把咱们家这么好的海鲜介绍一下给你们。这是咱们家扇贝肉，给你们2包，每包是250克。鱿鱼须给你们2包，每包是250克。港湾贝给你们2包，花甲肉给你们2包，黄花鱼丸纯无硕给你们2包，这每包都是250克的。下单的哥哥姐们再给你们送2只大澳鲍，再给你们送1包汤菜，这满满一大箱，总共是13件套。买不买没有关系，哥哥姐们点开下方购物车了解一下，谢谢你们，不容易，给渔民点个赞。